开始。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们现在在车城，我们是莫名其妙美食特派小组，我是莫思雅。来，我们今天来到车城要干嘛呢？我现在要介绍一道非常好吃的甜点，非常适合夏天哦。哎，我们首先看到一下这个地方，林妈妈绿豆蒜，林妈妈绿豆蒜独家麦芽焦糖，值得你一试。看一下这个，我们拍一下，请我们的拍一下我们的远景，非常的棒。现在里面很多客人，那我们就进去问看看客人的感受吧。走。同学，你们是一起来这边吃的吗？真的哈。你们是第一次吃吗？这样这句话，觉得这个好不好吃？很好吃呢。很好吃，对不对？那可不可以借我一碗一下？来看一下。你要付钱哦。这其实是我们制作人员啦，他们通通叫做莫名其妙。让他们看一下里面有什么东西。哇，粉条、QQ、冰块，还有绿豆蒜，好好吃的感觉哦。来，我先试吃给大家看一下哦。入口即化。各位观众，你是不是很想来吃呢？来，跟我们莫名其妙美食特派小组一起出动吧！